愁不断出蔓延。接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赠肉等同杀生罪，60多岁的王大叔去年从乡下搬到了都市，和儿子住在一起。他有一个嗜好，那就是吃牛肉。哦，牛肉。爸，我知道你最喜欢吃牛肉，这是特地为你买的，来，你尝尝味道如何。好的好的。爸，你最近住在这里还习惯吗？不错呀，很习惯的。只是……哦，只是什么呢？只是都市的牛肉不如乡下的黄牛肉好吃。老爸，那是当然了，我们家乡的黄牛肉可是远近闻名的，可是您要知道，在这里是很难买到的。嘿嘿嘿，没关系，那就这样凑合的吃吧。爸，我看不如这样，以后乡下的亲戚再来找我们的时候，可以请他们来帮你带点家乡的黄牛肉啊。哎，对呀，我怎么都没想到啊。过几天你二叔要来，我这就打电话跟他说下，让他呀带点牛肉来。喂，二弟呀，下次来的时候，帮我带点家乡的黄牛肉啊。嘿嘿，你知道我是最喜欢吃牛肉的，都市的牛肉吃起来口感差不多了。嘿嘿，别忘了啊。哎，乡下的亲戚知道王大叔喜欢吃牛肉，于是每次来探望他的时候，都会带一些牛肉来送给他。大哥，你尝尝啊，家乡的黄牛肉，很香的。味道真香，还是家乡的黄牛肉好吃啊。二叔，你不知道，我爸他最近啊，一直惦记着家乡的牛肉。都说，都市的牛肉没有乡下的牛肉好吃。那是当然的。家乡的黄牛肉可是出名的好吃，终于可以吃到这么好吃的牛肉了。二弟，以后你来呀，就给我带一些家乡的黄牛肉就行了。不用你提醒，我知道你喜欢。放心吧，只要我来，就会给你带牛肉来。嗯，好，好，呵呵，真是太谢谢你了。自从乡下亲戚带来了牛肉后，王大叔天天都会吃牛肉，每天都在享受着牛肉带来的美味，却从来没想过因为他的口腹之欲会有多少牛被宰杀。王大叔还经常将亲戚带来的牛肉送给邻居一起品尝。刘老哥，你尝尝我家乡的黄牛肉，味道好极了，比这里市场上卖的，不知要好上几倍呢。哇，是啊，这牛肉看上去就很新鲜的。老王，真谢谢你呀。都是邻居，还客气什么呢？我再给三楼老赵送点去。老王，你对大家真的很好啊。然而，当天下午，王大叔突然染上非常严重的皮肤病，身上的皮肤变得又厚又硬，而且痛痒难忍。哎呀，好痒啊，好痒啊。啊，爸，你的皮肤怎么变成了这个样子呢？我也不知道啊，这几天我就感觉身上奇痒难忍，谁知道今天一看
竟然变成了这个样子。爸，我赶紧带你去医院检查一下吧。好，我们这就去医院看医生，我都快受不了了。然而儿子带着王大叔去了多家医院，看了很多位医生，病情却一直不见好转，反倒越来越严重了。爸，这样下去是不行的，我看明天我再带你去其他医院看看吧。哎，我们去了那么多家医院，看了多少医生了，也吃了好多的药，可是却一点都不见好转呢。就在王大叔为自己的皮肤病苦恼的时候，一位学佛的李师兄对他讲述了杀生吃肉的因果报应。爸，这位李师兄学佛多年，他一定能找到你生病的原因的。啊，是吗？那真是太好了。这些日子我被这病折磨得要死，你等下一定要帮帮我的。李师兄，中午你就在这里吃吧，我煮些牛肉给你吃，我家的牛肉很香，很好吃的。啊，牛肉？王大叔，我不吃肉的，我吃素的。嘿嘿嘿，你可能不知道，哎呀，我们家的牛肉那跟市场上卖的不一样，味道非常棒的呢。我的邻居吃过后都还请我帮他们买呢。是啊，李师兄，你就尝尝吧，我们家乡的黄牛肉我爸天天都吃不腻的。啊，大叔，你天天吃牛肉啊？是啊，为了吃上这黄牛肉，我特地请乡下的亲戚每次来时一定要记着带些呢。王大叔，你这样天天吃牛肉，有没有想过会有多少头牛因此而丧命呢？啊，这点我还真的没想过呢。众生都是生而平等的，大叔你为了自己的口腹之欲而导致那么多的牛失去生命，自然会遭到果报的。啊，这么说我这病是因为吃牛肉而得到的？是啊，大叔，我劝你还是不要吃牛肉了。好吧，我就试试看吧。王大叔听了李师兄的话后便真的不再吃牛肉，一周后他的皮肤病竟然真的慢慢好转。儿子，你看，我身上的皮肤病竟然真的好了许多，不痛了，也不像过去那样痒了。爸，看来李师兄的话真的很有道理，牛肉你不能再吃了。是啊，不敢再吃了。我们家里不是还剩下一些牛肉吗？我把他们送给邻居好了。也好。后来乡下的亲戚再带来牛肉，王大叔都送给了邻居。老王啊，你真是太客气了，你一直送我这么多的牛肉，我都没有送你东西，这样怎么好意思呢？都是老邻居了，不用客气的。我现在不能吃牛肉了，乡下亲戚送来了我又不好拒绝，你们就代替我吃了吧。怎么样，味道还好吧？你们家乡的牛肉味道可真美味，我好多年没吃到这么可口的牛肉了。那是当然啦，我们家乡的黄牛肉远近闻名，下次亲戚送来给我时，我再拿些给你。没过多久，王大叔的病情突然又恢复到了以前那样，奇痒难忍，疼痛不堪。于是他儿子再次麻烦李师兄来家里看看。哎呦，这是怎么回事？前几天刚刚好些了，今天怎么又变成这样了呢？爸，你看，我把李师兄请来了。王大叔，你最近还有吃牛肉吗？我哪里还敢吃啊，自从上次听了你说的因果报应后，就再也不敢吃了，亲戚送来的牛肉我都全部送人了。哦，原来是这样啊，我明白了。哦，怎么回事呢？虽然你没有吃牛肉，但是却将牛肉送给别人吃，
这种罪过等同自己吃肉杀生啊，所以果报又再次降临到你身上。啊，原来是这样啊。王大叔啊，如果你能规劝别人也不吃牛肉，并多做一些护生放生的善事，那你的病一定会痊愈的。谢谢你，我明白了。于是王大叔便通知乡下的亲戚不要再送牛肉给他，还用自身的经历来规劝亲戚和邻居不要再做吃肉杀生的恶行。原来吃肉杀生罪过这么大呀，我以后可不敢再吃了。是啊，大家趁早积德行善吧，等到果报降临那就晚了。好的，谢谢您老王。让狼舔舔你的手。在一座深山老林里，刘先生失魂落魄地在那里走着，他的公司面临破产。就在这时候，与他一起打拼多年的朋友也弃他而去，并带走了公司里大笔资金。失意的他便回到了家乡的树林里。没有了，什么都没有了，钱没了，公司没了，连多年的朋友也都没了。为什么会这样？在山林中有两位伐木工人，分别是老张和小李。他俩看到失意的刘先生后，就过去将他带到休憩的小屋子里。咦，老张，你看那不是刘老板吗？是啊，他的样子看起来好像不是很好哦，我们快过去看看，别让他做出什么傻事来。好的，我们快过去。刘老板，怎么了呢？来来来，快到我们的屋里坐坐。公司怎么会变成这样呢？刘老板，人生没有过不去的关卡，你这样沉沦下去不行啊。连好朋友都背叛了我。老张，你说这个世界还有真诚吗？你以为你是真诚的，在我看来却不是这样的。我把一颗心都掏给了他，难道还不算真诚吗？就在大家在屋内说话的时候，众人听到树林中传来了一只狼的叫声，声音极其凄惨。我现在觉得这世上根本不可能有什么真诚了，没有的，真的没有的。啊，这是什么声音？是狼，是狼的声音。这只狼怎么会发出这么凄惨的声音？我看这只狼一定是中了猎人的陷阱，我们出去看看吧。于是这三人便循着狼的叫声找去，果然他们看到了一只狼被猎人布下的夹子夹住了。不远了，听声音那只狼应该就在前面。听它的叫声，看样子受的伤不轻啊。我们也没拿武器，万一遭到那只狼的攻击又怎么办？你要用一颗真诚的心来对待狼，狼是不会攻击你的。真诚的心？你们看，那只狼在那里，它果然被捕兽夹给夹住了，看来伤得不轻啊。这只被捕兽夹夹住的狼发现有人朝自己走了过来，它眼中立刻露出凶狠的光芒，并发出阵阵的吼声。这只狼看上去好凶啊，我们还是不要过去吧，免得被他伤害到。没关系的，他的腿被夹子夹着呢，而且只要我们真诚地对待他，他绝不会伤害我们的。他怎么知道我们是真诚对待他呢？只要你有足够的真诚，他是能感受到的。这时候老张看到了这只狼的腹部正不停地低淌着乳汁，这是一只正值哺乳期的母狼啊。啊，怎么了？你看那只狼的肚子。哎呀，这是一只正在哺乳期的母狼啊。是啊，若是这只母狼被猎人打死，那它的那一窝小狼也就完了。是啊，那要怎么办呢？于是老张和小李商量了一下，决定救活这只狼。可是这只狼却不允许他们靠近。我们无论如何也要救活他，否则他的孩子可就性命不保了。你说的对，可是我们要怎么救他呢？
你看他那么凶，根本不允许我们接近他。是啊，现在我们要想靠近他的确是不可能的。我看我们还是先找到他的小孩，让他们可以喝奶吧。好的，也只能这样了，我们分头找找吧。于是三人就在森林中寻找着小狼，费了好大的力气，终于在一个树洞里找到了小狼。你们过来，我找到了，我找到狼窝了。是吗？在哪儿呢？在这里，在这里。这几只小家伙可真可爱呀。我们赶快将他们送到母狼那里吃奶吧。好的，估计这些小家伙早就饿了。你别担心，我不会伤害你孩子的，我是将他们带来让你喂奶的。小家伙，去找你们的妈妈喝奶去吧。为了让母狼有充足的奶水，岛章和小李把自己的食物拿来给他吃。刚开始母狼还凶狠地朝着他们发威，不允许他们靠近。别怕，吃点东西吧，吃饱了才有力气照顾你的孩子啊。啊，这不是你们自己的食物吗？是啊，我们一顿没吃没关系的，可是这只狼却需要食物补充体力，而且它还要喂五只小狼吃奶。慢慢的，这只母狼见众人并没有恶意，于是态度比刚刚和善多了，他的眼神也柔和了许多，他开始信任这三个帮助自己的人。我们是想帮助你脱离捕兽夹的，我们并没有恶意，请相信我们。哇，真不可思议，他刚才对着我们摇尾巴呢，我头一次看到狼会对着人摇尾巴。他已经开始信任我们了。嗯，对，他信任我们，允许我们靠近他了。喂喂，老赵，你就这么走过去不会有什么危险吧？你好歹也该拿件武器。不，不能拿武器，那样就辜负了这只狼对我们的信任。老张来到母狼身旁，将夹住他腿上的夹子松开。忍着点儿，我现在要将夹子打开了。获得自由的母狼先是舔了舔自己的孩子，然后走到老张身边，伸出舌头舔了舔他的手。接着母狼又来到了小李和刘先生面前，舔了舔他俩的手，之后便扬起头长叫了一声，似乎在用自己的方式来表达感谢。他这是在感谢我们呢。真诚，这才是真诚啊。如果我们能做到让狼舔你的手，还在乎得不到真诚吗？过了一会儿，母狼就带着小狼回家了。他一边走一边频频回头，在母狼回头时，大家发现母狼的眼中竟有点点的泪花。现在你理解真诚的含义了吧？只要你用善良的眼光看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就是善良的。只要你用真诚去对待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会给你真诚的。护生得善报，杀生遭恶报，护生得善报。或许很多人仍会质疑果报是否真的会发生，但是方先生的经历却告诉我们，护生放生终究是会得到善果的。这位年近60的老人家便是方先生，由于他生财有道，因此家中颇有积蓄。这位方先生多年来一直有个习惯，那就是当他空闲的时候，都会买一些生灵进行放生。方先生，让您久等了。不会不会，小张，来，快帮我把房子里那几桶鱼搬出来。那些呀，是我今天刚买回来的，得赶紧呢送到河边去放生，要不然鱼会死掉的。好的。哇，这么多鱼，方先生，这些鱼要运到哪儿啊？
我要把它们运到河边去放生。啊，放生？这么多鱼都要放掉哦？这些算什么？方先生那么有钱，放掉一些鱼也没关系的。说的也是，他想放多少就可以放多少的。哎，你们这种想法是错误的。积德行善，放生护生，并不是有钱才能去做的。你们呢，或许不知道，我年轻的时候啊，家里也是非常贫穷的。哎，家里又没有米了，这该怎么办啊？看来得上山去采点野菜回来吃了。那时候啊，我家里经常穷得连米都买不起。有一天呢，我上山去采野菜，在路上遇见了正要上山打猎的猎人。你们上山做什么呢？我们上山去打猎。打猎？上山打猎为什么要带网子呢？这你就有所不知了。我们会用网子将部分的山林围起来，如此一来，被网子围住的猎物就跑不了了。这样一来，我们就可以增加很多收获。你们这种捕捉猎物的方法，是不是只要被围住的动物都无法逃脱呢？那是当然的，既然要抓，就得一网打尽才行啊。我们快走吧，还得上山去架网子呢。当时啊，我在想，用这样的方法打猎，山中的动物不就都难逃被捕捉的厄运了吗？猎人们张网捕捉，不止手段残忍，而且鸟兽势必面临绝种啊。于是我便悄悄地跟着猎人上山，偷偷地将猎网破坏。好了，猎网架好了，今天肯定可以大丰收的。嗯，我们再去那边看看网子有没有问题。对，我们去那边仔细检查一下，万一有漏洞，那可就前功尽弃了。猎人走后啊，我便偷偷地把猎网弄破一个洞，并向上天祈祷，愿众生都能从此处逃生。那次我救了许多生灵的性命，因此得到了福报。在一次采野菜时啊，我挖到了一株人参，买了一个好价钱，替我赚进我人生的第一笔财富。真的吗？您真的因为拯救那些生灵而得到福报吗？我觉得那应该只是个巧合罢了。哦，是吗？那我再告诉你们另外一件事。有一年夏天，我背着野菜去市场卖。那年的夏天呢，天气非常炎热，为了解渴，我还带了一个大水壶。哎呀，好热的天气啊，年轻人，这么热的天，你背着这么多东西是要去哪里呀？我正要去市场，看能不能把这些野菜卖掉赚点钱。这么热的天气，要背这些野菜走这么远的路，可不是件轻松的事啊。还好啦，不过今年夏天真的好热。可不是嘛，你看那里本来是一个小水塘，可是现在只剩下浅浅的一滩水。哎，那滩水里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怎么可能，那么浅的水怎么还会有东西呢？不对，那里面真的有东西，我得去看看。我看到许多蝌蚪在浅水中不停地挣扎，如果不快点想办法救他们的话，等到水完全干涸的时候，小蝌蚪就会全部死掉。于是我便决定要挽救他们的性命。小蝌蚪一定很热的。年轻人，你要做什么？这水塘的水快要干涸了，我得想办法救救在水里的小蝌蚪。今天天气这么热，离市场还有好长一段路，你把自己要喝的水全都给了蝌蚪，那你要喝什么呀？我不喝水还不至于失去性命，但是那些蝌蚪如果没有水的话，很快就会死掉了。虽然那天去市场的路上口渴难耐，但是我却不曾后悔过。后来呀，我的野菜很快就卖完了。
我想这应该就是我救生护生得到的善报吧。看来行善护生真的能得到善报啊。是啊，古人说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看来这句话真是有道理啊。方先生，我想正是因为您的善行，才会让您如此财运亨通吧。或许吧，随着我的生意愈来愈好，我的时间也愈来愈少，不过只要一有空闲，我就会买一些鱼虾和鸟类去放生。是啊，方先生持续放生已经几十年了。我们要爱护世间万物的生命，千万不能随便伤害他们。一心向善的方先生虽然由贫穷到富有，但始终没有放弃放生护生，也正因为他的种种善行，才能使其财运亨通。由此可见，放生护生终是会得到善报的。大家阿弥陀佛，海涛要在这边从内心里面由衷的感恩所有护持生命电视台中华护生协会。为什么？因为护生协会在世界各地不断的在抢救各种的有情生命，牛也好，鱼也好，螃蟹也好，不分国家，不分地区。因为所有的生命都是我们的父母，所有的生命都是未来的佛，所有的生命都是佛陀的独生子。所以愿各位发愿，生生世世不间断的保护救护各类的生命，这就是生命电视台保护生命的宗旨。阿弥陀佛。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梁皇宝忏暨盂伽焰口法会，恭请慈悲法师团共同主法，日期9月19日星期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生命电视高雄生命书坊举办5月共修行程，恭请湛山法师领众。5月5日星期三下午2点，共修地藏经护生暨慈悲施食。5月12日星期三下午2点，共修药师经持108遍药师咒。5月15日星期六下午2点，新逢文殊菩萨圣诞，礼拜88佛弘明宝忏护生暨慈悲施食。5月26日星期三下午2点，新逢藏历四大节日，恭送阿弥陀经暨拜佛念佛一支香。地点高雄生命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电话07-221-2323，07-221-2323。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